白油干片儿是一道很传统很常见的四川家常菜，其中的白油就是我们常用的猪油，干片儿就是猪肝儿切成柳叶片。猪肝儿剔去筋膜以后，切成两毫米左右厚的薄片，这种厚度和一元硬币的厚度差不多。切好的猪肝儿用清水给它泡一下，可以有效的减少血腥味，泡的时候可以充分的抓洗，然后沥出来，沥的同时把水分给它挤干，然后我们加盐，然后加水淀粉和料酒给它码味。码味的过程中需要用手把猪肝和调料充分的拌匀，一定要没得水分析出。新鲜的鸡中菌用刷子给它刷洗干净，城里面找不到南瓜叶，所以只有将就牙刷了。鸡中的粑粑要用刀刮，洗好的鸡中切成薄片，没得鸡中也可以用其他菌子代替或者不加。鸡中在这道菜里面属于配料，切记不要加多了，和猪肝的比例3:1就差不多。大蒜和老姜切片备用，详细的配方表和比例都在视频末尾，你把视频看完就能找到了。大葱切成马耳朵，泡好椒把籽子去了以后也切成马耳朵。下头我们来兑籽子，碗里头先加盐，再加点胡椒面，再加点水淀粉，然后加点高汤给它调匀。俗话说川剧的腔，川菜的汤，川菜很多时候都要用到高汤。锅里面下猪油，炒猪肝油可以适当的多滴点儿。七成油温的时候猪肝下锅，猪肝下锅之前用筷子再给它拌一次，猪肝下锅以后快速炒散。猪肝在锅里面打撑了以后就可以下其他调料了，姜葱蒜泡好椒下锅，炒出香味以后鸡中下锅，再来点小白菜心心木耳下锅。所有调料下锅以后大火快速翻炒，把调好的汁子勾芡，这一步是收汁亮油入味的关键。收汁以后就可以起锅了，鲜香滑嫩的白油干片就炒好了。巴适的板。